你是一个明天就要交图的设计师，但现在你手上只有一张空白地块图，走投无路的你不小心点开了建筑学长的网站，然后顺手点开了智能体改图，把底图和设计需求输了进去。奇迹发生了 ，AI 帮你把平面图画好了，而且完全符合要求，甚至还有好几个版本。明天有东西应付甲方了，你一时兴奋，不小心打开了网站的 AI 彩屏生成功能，把刚才生成的图放进去，并选择了喜欢的彩屏风格。没想到不到2分钟 ，AI 帮你把颜色都填好了。你开心的想要下载图片，但是鼠标一滑，点到了旁边的彩屏鸟瞰互转功能。建筑之神眷顾了你，你的电脑上出现了一张高质量鸟瞰图。组长打电话来问你准备的怎么样，你冷笑一声，说明天过后谁是组长还不一定呢。你无视组长的怒火，继续点开了工具栏里面的细节增强，图纸不合理的地方被修复了，质感也得到了增强。你问建筑之神还可以更完美一点吗？建筑之神说可以，你打开图转视频试试。你选择了首尾帧图，把刚才获得的彩屏和鸟瞰放了进去，选择镜头固定，然后提交，获得了生成式视频。然后右手滑点开了旁边的单图视频，选择喜欢的镜头后点击提交，获得了鸟瞰环绕视频。接着你不受控制的点开了视频拼接，把刚才得到的视频拼在了一起，一个从空白地块到鸟瞰环绕的视频出现了。现在你手上从只有一个空白地块到有了完整的方案，而这一切不过才过去10分钟。时代变了，设计师，让建筑学长 AI 工具来助你脱离通宵的苦海吧。